就是说今天讲声音、音乐、音效。声音在我们的影片剪辑上扮演一个重要的角色，在不同环境、场景、影片表现下，我们要如何选择合适的声音？首先，我们要将各种声音分成几个单位来看：人声，比如说我现在讲话的声音；环境音，比如我现在环境的声音；音乐的配乐，用来点出情绪，加强氛围感。音效作为各种画面辅助，增加代入感。好，如何取得音乐与音效？如果你经营的平台以 FB、IG 脆为主，我们建议音乐音效的来源是从 FB 声音资料库里面去做挑选。YouTube 的话，建议当然是从 YouTube 的音乐库。TikTok 的话，建议直接下载 TikTok 上面的影片，取出它的声音来做使用。因为各个平台对于音乐的规范不同，直接取用各平台提供的音乐音效是较为直接的。好，那很多同学会说，难道就没有其他无版权的音乐可以用吗？有，但音乐的版权使用范围牵涉面真的很复杂。我一般会建议直接购买音乐网站的素材来做使用，取得合法授权比较直接、安全又有保障。如果需要的话，也是找一些老字号的音乐分享的网站。比如说 FreeSound、FreeTD、Pixabay、NCS， 不管哪一个平台都要留意里面的授权范围。一般 CC 0可以不用标注，随意使用。下载的时候呢，请详阅公开说明书。好，以 FreeSound 为例，我们需要知道音乐音效搜寻的关键字，比如说 loop 是循环，这种音乐可以任意的重复主接，不停的循环。其他的音效搜寻建议直接截图，包含像 Riser 上升音效、Hip 重音、位转场、Impact 重击等等，这些都是我们常用的音效以及我们的常用的一些搜寻字。音乐音效下载完成之后，我们建议统一存放在一个固定的资料夹，并且将你已经下载的音乐音效做个分类，这样子往后我们在寻找它的时候，便利性会更高。我需要什么样的音乐音效，我可以直接拿出来。那上面写的内容越详细，相对的，我们后面在调用的时候会更加的轻松。你也可以用情绪去做分类，比如紧张、难过、恐惧、害怕、浪漫、开心、快乐等等。你也可以用来源跟授权范围去做分类，把商用跟不可商用分类出来。你也可以用它的用途去做分类，比如 Vlog、婚礼、广告、预告片等等。按照你个人的剪辑习惯去把它做分类，随时把它准备在你的个人音乐音效库里面，随时可以取用，剪辑的效率会更高。当然，目前也有很多 AI 工具可以生成音乐，比如 Suno AI。另外，我们也可以自己录自制，做自己的音乐音效，后续再找时间说明。